Motorcycle. Hey, 欢迎，这里是廉价郎，各位朋友们好吗？欢迎各位回到我带来的真人快打11，很高兴今天终于可以为各位带来了我们的终结者阿公。看到没？我们的那翻译就直接写终结者，我还以为会写个 T800 之类的。我比较可惜的是，我录影前翻。上网翻了很久，就是找不到第二终结技的按法，所以这次的影片没办法展现第二终结技给各位瞧瞧。但使用上的打法跟故事还是会展现给各位看看的。好，我们开始吧。型号101，致命刺客。我还是用一下这个。看预告，它是可以变，烧掉皮肤之后可以变回终结者，不知道是。跟我选的这模板有没有关系？还有刚刚在查终结技的时候，第二终结技有找到影片，却没找到按法。哎呀，恶心死了，居然是蛇！哇，第二期角色对第二期角色。哦，我们终结者阿公。Magic is an artificial construct. You're not from around here, are you? 我从未来来的。哎，看一下招啊！模板，对吧？没有第二终结技可以用。所以我上网看了一下展示的影片，第二终结技其实以我个人来讲，看的是觉得有点失望啊。头抛，招式这么少，为什么？嗷嗷哎哎！学屁呀、啊！蹦，哈哈哈哈！蹦，抓到！哎哎，靠，这样也行哦！终结者不会红，我的蹦中，哈哈！连发哎、欸！这是什么蟹形拳？夹骨头！哎靠！啊！我靠！血屁呀、啊！哎呦！蹦！啊蹦！哎靠！蹦！蹦！你会回来的。来，反正里面角色都会复活的。居然不让我使用终结技的机会！哎呦！嘿嘿。我这不是四肢发达吗？我是铁做的。蟹形拳，蟹形拳，蹦！哎呀，上架没中，哎，哈哈哈，机会，哎，想干什么？
오예. 你干嘛发呆呀、啊，这位哥哥？不要发呆呀、啊，哥哥！哦哦哦，这样也中！啊！但终结者不会痛，也不会叫，但他的表情看起来很痛啊！来，再来一点，再来一点，让我玩玩。哎，再打一点，再打一点啊！让我玩绝招，再来一下，再来一下，再一下，哥哥，再一下！啊啊啊啊！好，够够够！哇，哎，刚刚被挡掉了！去你的！我回来了，较劲！哎，为什么没按到？哇，神还原！所以都拿出未来雷射枪了，为什么战斗的时候却是用近代武器？哎呀，小姐！Sentient humanoid life. I'll take that as yes. Round one. 对，消灭所有人类形体的。哎，哎呀，我的棒！哎，反击！哼，哎，刚刚那是什么？血腥拳！哎呦喂呀！蹦来，让我用个绝招。哎呀，快点啊，姐姐！哦哦哦哦哦哦！叫你快点，真的连击耶！快点、啊！哇！好，够够够！我靠，被打掉了，为什么？啊！哎，够了没？够了没？我的蹦！想来哦。吓死我了！蹦！嗷！蹦！嗯！哎呦呦！原来可以反击远攻哦！那我这到底算远攻还是近距离？哎呀靠！够了没？哦，快点快点，让我用个大绝！哎、欸，打准一点呐、啊，这位小姐！哎、欸，这个不用啊啊！哎、啊，看、啊、为什么他们都挡掉，烦呢、欸！啊啊！想用大绝？哎、欸，为什么的？为什么终结技按不出来啊？怪了！怪了，那终结技后前后正方没错啊。不可能标错吧？瘦呀！突然想到瘦雅这个角色出现，突然想到瘦雅这个角色出现年龄应该跟我们的阿诺阿公年龄差不多。看一下终结技多，后前后正方，我按终结技算是按得很准啊，怎么会？嗯？哎呀，还来？
太短。啊啊啊！嘣！喂！哈哈哈哈！啊！我靠！直接接大绝！哇！啊！哇！再来两下，快女版终结者嘛！啊，够了够了够！哎、欸，中了吧？嗯，耶、yeah! ！Get over here！ 头锤 ！You are finished。可惜他配音也不是阿诺本人配的。哎哎哎哎，让我解说一下啊！又拿东西丢我，让我解说一下是会死啊！喂、欸，啊、靠！哦哦哦哎、欸！啊靠！哎、欸，挡掉！哎、欸、靠靠，这样也中！嗯、欸，嘣！哦！啊靠！哎、欸、靠！为什么他抓到了？不小心按出来的好皮吧。最后一集用抓技再加正方，那我终结技还是用不出来啊。啊，要不然根本是中距离吧。哎呀，刚才终结叫你老婆的说，要替老婆报仇了，进行下蹲三次，靠！让我试一下龙之挑战是会怎样啊！哈，嘿嘿嘿！哦喂喂，终结者蛋蛋，血型拳！喂，来自烧！哦哟哟！挡住了，怎么样？再叫替身演员啊！血型拳！哎呀，哎呀！哈哈，抓到了！蹦！来来来！让我试个大，让我再玩个大绝哈、啊！来啊来啊！快来快快！哎、欸！哦哦，够了够！耶！耶！哈哈哈！那脸真的看几次笑几次。嗯。该不会是后前后？哎、欸，哎、欸、有嘞！那为什么刚按不出来？哎、欸，哈哈哎，我原本以为这个是第二终结技耶，跟预告的用的是不一样。不过摩托车这个终结技是让我觉得比较失望一点的。
当初展示的时候用的那终结技看起来比较符合终结者的味道。哎呀，终结者，对，终结者。我才刚到而已。哎呦，靠！我才想说要按这一招，说你就先按。哇，喂，喂，哎靠，喂，哎，哇靠，哎靠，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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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喂，喂，我靠，啊！哇，靠！我靠！哎、欸、靠！他那一招也太贱了吧！我要先闪了！啊靠！嘣！嘣！哎、欸、靠！嘿嘿嘿！啊！你过没？哦，哎哎哎哎！哇！哎、欸，阿、啊、哥被挡掉了！阿、啊、靠，又来这招！我靠！我靠，还接大绝，你过了没有啊？哦、啊！居然输掉了！为什么他的胜利姿势比较帅？然后会不会刚好换不一样的对话？哎、欸，啊，这个对话有点莫名。哎、欸，死亡之握，终结。靠，又来这一招！哎、欸，啊靠，跳过来！啊！我、哦、靠！烦呢、欸，为什么这么难打、啊？用快攻好，哎呀靠！我靠，这样也中！我靠！爽了哈！靠！又给我来这招！啊，他可以用，我不行。哎、欸，想说用哪一招？哎呦，我的棒！再棒！啊！
那个霸体太讨厌了吧？给、欸，哎、欸，为什么这个终？为什么我们的魔鬼终结者阿公终结技这么难按呢、啊？因为我按终结技没有这么不准过啊。哎，韩不隆冬都已经打到第七个人了。奇怪、欸，还有什么招啊？啊，我的招式这么少，不会了。巨猿式重摔，哎、欸，嘣！这个好难中哦。下后前三角，哎呀，转了，轰，哈哈。哎呦，闪掉！想吹？嘟了哎！你接大绝的这位小姐，哇哇！我们的阿公经不起这样打击呀、啊，姐姐。哎、欸、靠！你过了没？啊！被闪掉！我的蹦！哦，哎、欸、，motorcycle。哇，我看到脊椎了。脊椎跟底墩啊都飞出来了。奇怪，是我今天状况不好吗？总觉得打得不担不起。那一招是干嘛？啊！可是打光头女王很多招都不能用，哎！这招是要干嘛？啊啊！我看不懂那一招要干什么，你狗没有四招而已。哎、欸，大蹦！啊靠！靠靠靠靠靠！很讨厌，回溯再加扣血是啊，完蛋完蛋！哎、欸，你不是第一场就？玩完了，还真的回来了嘞！哦，
太危险了，血比他还少。啊靠靠靠！别别别！嘣！卖照，哈哈，中了。啊，我来看看我们的终结者阿公的结局哈。Taking her hourglass gave him the best chance at achieving his mission objective. Destroying humanity so that the machines prevail. Turns out the hourglass wasn't the ultimate weapon. No matter how many times the Terminator rebooted history, the war between humans and the machines always ended the same, with their mutual destruction. He realized this war was a losing game. The only way to win?Was not to play. So the Terminator used the hourglass to build a future where machines and humans don't fight. Huh? They cooperate. The Terminator knew that to preserve this future, no one else could learn about the hourglass. The information stored in his machine mind was dangerous. It had to be eliminated. That's why the Terminator threw himself into the infinite depths of the sea. 这不是电影第二集的剧情吗？Unlock the hourglass's secrets. If you could ask him about it, he'd tell you he made the only logical choice. But in my book, that machine's a hero. Wow. 让我想起当初看第二集的时候，他聋掉的时候哭得稀里哗啦的。Wait. No, don't do it. Please, don't go. I must go away, John. No!耶、yeah, ！打完收工，但打得不是很顺利。顺便带各位来看看，我们来看看终结者阿公的所有出场跟退场好了。出场，时空穿梭刚看过啊，大明星手办。哎呀，我们的强力 K 被踩烂了。杀戮棋手，哎，这不错哎。亚德外穿越时空，那是沙拉康纳。胜利之势，公元2029这一块重生，哦，应该是刚把我打爆的那一个终结者用的。肉骨骼啊，又有电话。电话那么多，那么忙，我没有赚多少钱，那么多电话干嘛？目标已终结。为什么是用自己啊？终结技不能展示。哎，那我刚刚那时候残忍终结技三个都有用出来过啊。那我们的今天魔鬼终结者阿公的试玩就到这边啦，感谢各位的观看，我是廉价郎，若喜欢我的影片欢迎订阅我的频道或点个赞啊。对，还有如果终结者阿公第二个终结技我有找到的话，那么再找机会录给大家看吧。好，那么我们下支影片再见啦，拜了，各位朋友们。